English。好，我们今天呢，要先透过呢动画的说明哦。上个礼拜我已经给你看过演示的一个教具的实际的一个情况哦，由此生电、由电生死你都看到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接着呢，要再来看一下五之一的部分。好，请你把讲义打开到五之一。我们现在看一下五之一在讲什么。我们第五章就只有两个小节，好不好？就五之一跟五之二。五之一叫做什么？标题念给我。来，你把电流的磁效应上面写几个字，好不好？写由电生磁。帮我写由电生磁。五之一的重点呢，就是在学习，就是说我如何呢，透过电流，透过电荷的移动啊、哦，来产生磁场啊、哦。但这很抽象，即便上次给你看到的实际的灯泡，在没有接电池的情况，它的确发亮。但是我们还是来看一下一些动画的辅助说明。到完的时候呢，我们有一个基本概念都建立起来的时候，我再把理论拉进来，你们就会比较好接受。然后我还是要再次提醒，就是说五之一跟五之二的东西其实全部都没有新的，哦，国中全部都学过，所以我这个地方呢不会讲太慢，哦，因为我把重点放在第六章，所以呢我上礼拜就讲过了，哦，如果你自己有些预习的话就很好，如果你没有预习的话呢，你要自己要加油哦。好，来我们看一下这个，哎不。我们看一下载流的导线所受到的磁力是怎么一回事哈。来，来注意哦，这个什么意思？来，来注意哦，我们现在要看的东西哈，其实是这样子，这是一个。有点像是一个线圈，哦，然后呢，我可以那个让它导电，让它带电流。然后这边的图示是说呢，我针对下面这一段，我给它的电流呢是这个方向还是这个方向，然后造成呢它的一个变化有所不同。那要看的东西是什么？我们要证明的一件事情就是说，当我通电了之后，如果这个导线会有所偏移跟移转的情况的话，可见得通电的时候的这个导线。它有没有所谓的一个磁场在？它的磁场跟我们的磁铁互相作用之后，才会有所谓的啊、哦、正正相似、正负相吸的这种情况出现，它才会偏转，对不对？否则如果说我的这个载流的导线呢，跟磁场一点关系都没有的话，即便我通了电，它是不是也不会有任何的动作？是不是应该这样才合理？可实际上会怎么样？我们来看看。你们看到，我一给它电流的时候呢，它就偏转，所以是很明显的呢，的确有载流的啊、哦，电荷呢，载流的导线呢，的确有磁场的一个感应。那如果是反向的呢，你会发现它就会往另外一方向来偏，啊、哦，会往另外一方向来偏，可以吗 ？OK， 好，那如果是这个，我们来看一下。来，注意，你有看到？现在已经很清楚了，我的电流呢是这样子流，对不对？好、哦，然后呢，我的磁铁给我的磁场呢是不是向下？懂不懂意思？好、哦，因为我们知道磁场是由 N 级出发，然后指向 S 级，所以我的磁铁的磁场造成磁场是 N 指向 S， 然后电流的方向呢是往这个方向流的，然后到时候我们就可以用有没有学过右手开掌？国中学过，对不对？右手开掌，然后怎么教？大拇指代表什么？电流方向，对不对？来，我这边统一教，其实很简单，因为先假装你们都只有右手，左手都收起来。我们右手其实很单纯，对不对？好、哦，右手其实很单纯，要不就是大拇指一个区块，然后四个另外一个区块，对不对？那我现在注意，我现在如果要讨论的是，哦，由电流生磁场。好的一个过程的话，可见得我一定要先有谁？由电生磁，一定要先有电才会有，所以谁是主角？电。对，所以我要先决定电。好，那我的电要不是大拇指，要不是四根手指头，对不对？那我请问你，在这个机制之下，你会让你的大拇指当电流，还是让四根手指头当电流？大
大拇指呢？为什么我的导线只有一根嘛？我就用大拇指当电源。然后这时候大拇指如果当电源的话，四根手头就是什么方向？就是磁场方向，有没有印象？国中学过。然后当我决定了电流方向跟磁场方向之后，我的右手掌心的方向就是我的导线受力的方向，有没有印象？国中学过，不要给我一副花子。好，没关系，我复习一下，复习一下，赶快唤起记忆。所以你会发现呢，的确，如果这样子一判断一推，我的导线是不是就往我掌心的方向做偏移了？是这样子来的，懂我意思吗 ？OK， 好，所以这是要给你们看的一个实际的情况，好不好？这个是我们待会会提到的，以及呢，我们的电线啊，如果不是一种直线的，而是这样子的情况呢？来注意，如果好、我的导线呢是这样圆形的，请你看这个红色，看得到吗？这个部分，红色这个地方就是我的电线，电这样过来，然后这样转了一圈，好、这是我的导线的部分。然后我要判断它的磁场的话，要怎么判断？很简单嘛，你看拿出你的右手，好，我们先简单讲一下。拿出你的右手，我现在看到的是不是由电生磁，所以请你先决定谁？先决定电。请问你，我现在这个圆圆的这个电线的部分要用右手来表示，你会用你的大拇指来表示这里的电流吗？应该用哪一个比较适合？是不是用四根手指头比较适合？对不对？所以四根手指头呢，此时拿来当电流。OK， 所以我看我怎么判断？你看哦，我是不是这样子转？所以电流怎么转？是不是这样子？所以磁场是不是大拇指方向？对不对？四根手指头已经是电流了，大拇指已经是谁？已经是磁场。所以我四根手指头一抓，你会发现我磁场方向就是这样出去，跟我的图示一模一样，有没有？这边都有做一个说明，好不好？所以我在教这个地方的时候呢，我都不会要学生死背。我知道你们以前国中的时候，有老师可能会教。我跟你讲哦，看到长直导线，大拇指当电流，有没有听到？是不是这样教？有没有这样？有没有印象？不要这样学，你就很自然。你只要问自己，哎，这个情况到底是谁当电流比较适合？这样就好了，你就很自然而然你就会了，你懂吗？不要去死记，不要去死记，好不好？我们学物理呢，最重要的是逻辑性跟合理性，好不好？不要死记，可以吗？哦，所以这个是不是我们是不是学到了第二种线圈啊、的一个形状，然后对应出来产生的磁场方向，以及要怎么用右手判断，是不是看到 ？OK， 接着我们再看，如果有个东西叫做螺线管，来，这个东西有没有看过？这个很熟悉了吧？国中日常考这一堆有的没有的吗？哦，如果呢，我把我的导线啊，一直这样圆形的缠绕，就好像缠绕在我的这种水平上面，这样子一直绕，一直绕，一直绕，是不是就会形成一个所谓的螺线管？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我可以决定我的电流从哪一端进去。哦，我从这样进去的话呢，我是不是就可以形成这样子的绕？然后在你们面对你们的这一侧的电流是应该是向上还是向下？看得出来吗？你看哦，我这是从外面往里面绕，然后再绕出来，对不对？所以你们眼睛看到的注意哦，这个地方很重要，这个地方很多人不会看哦。你眼睛看到的这一侧的电流呢，都会是这样子绕上来、绕上来、绕上来、绕上来的，可以吗？所以这个时候我才会说。右手再拿出来，请问你要用哪一个来当做你的电流？四根手指还是大拇指？四根手指。哎、欸，这边字数这么多根哎、欸，用四根手指来表示电流比较合理吧？对不对？而且呢，我这时候说要怎么抓？有些人会告诉我老师，可是他另外一边是向下啊，我到底要看哪一边？你眼睛看到哪一边你就看哪一边嘛。图示画给你看的时候，你眼睛看到的到底是向上还是向下，你就这样比就对了。我眼睛看到的是不是向上？向上手指头是指是要这样比，这个叫向上吧。然后我这样子呢，右手一抓，哦，是不是跟我们的电流的方向很像？就像这样子，你看，四根手指头一抓，是不是这样抓住？此时呢，我的大拇指方向就是我的什么方向？是不是就是我的感应磁场的方向？有没有印象？哦，打起精神哦，打起精神哦，好不好？打起精神哦，哦。
所以呢，这个图示也在这边，有没有？都画给你了，这都知道。OK， 哦，所以呢，这个是我们呢第三个导线的情形，以及它对应的磁场是在哪里，你的右手要如何抓？哦，这是不是国中都学过的？对不对？有学过的举手，帮我了解一下。有学过的举手。那你没学过是为什么？好，放下。好。怎么？我知道有些人很跳级，有些人很跳级。好，没学过。好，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。这只是呢，很快的让你们了解一下。好，然后接着来看这个。来。那这东西其实很简单，哦，你看这是不是我的长直导线？你看哦，我的电流如果向上流的时候，我们再来把右手拿出来，来，所有的人都把右手拿出来，快点。请问你这时候要用哪一个当电流？大拇指还是跟手头？没有人会这样比的吧？那只有一根哎，一根而已好不好？用什么？大拇指向上。右手一抓，如果大拇指是电流的话，四根手头就是什么？四根手是不是就是磁场？对不对？所以大拇指向上，磁场一抓，你就可以判断出来你的磁场的方向是什么。OK， 可以吗？然后考试，考试是都怎么考？考试是给你一个图，然后跟你说，啊，同学，这里是 A B C D 四个点，然后呢，在其中一个东西这个方向上面呢，摆上磁针。然后请问你磁针会往哪边偏转？是不是这样？我怎么搞这种考题？有吧，对不对？那你是不是只要会右手会比，你就可以判断方向？为什么？我们右手比的叫什么方向？叫什么方向？磁场方向。那，啊，磁场方向不过就是什么？就是磁针的 N 极偏转的方向，不是吗？对不对？所以你只要会抓会比，你就会判断。OK， 但是呢？这个是国中，可这个呢，可能稍微要讲解一下。国中可能没有教这个。我现在这个东西啊，哦，是把这个图是什么意思？是把眼睛放在这里看。我的眼睛这时候摆一颗在这里看，往下看，你懂吗？所以我看了这条导线，会觉得这个电流是朝我的眼睛流过来，对不对？可以吗？所以呢，你会发现这中间有打一个点，有没有？是有打一个点。这点的意思就是说啊。这个东西是朝向你射出来的，你知道为什么这样子吗？这个其实是跟古代的弓箭有关系，因为你看弓箭最前面是不是尖尖的一小点？那如果有一个人射一个弓箭朝你射过来，你看了这支弓箭，你只会看到什么？你只会看到那个点往你射过来，那你一直看那个点，那个点就会怎样？射到你的眼睛。是这样子，是这样子。可是如果你是射弓的那个人。你是发射，你是神箭那个什么，神箭手是神射手。神箭手。好，我中文不太好，中文不太好。把弓箭射出去，弓箭会发射。弓箭尾巴是羽毛，而且它是刚好形成一个什么十字交叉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射出去的时候，我就会看到那个交叉一直远离我，一直远离我，一直远离我。所以当我看到这个有一个打一个叉叉的时候，代表此时的电流。专心听，这很重要哦。代表此时的电流呢，是远离我还是有效？是不是远离我？等于是这个打一个叉叉，代表它的方向就是往这个屏幕的里面射进去的这个方向，了解吗？哦，所以我现在不知不觉都已经把很多重要的观念已经交代给你了。到时候我们回到讲义上面的话，就会讲很快哦。你自己要专心一点哦，了解吗？所以这个是你们呢要新学的概念，哦，看到这东西的时候，你要知道它的方向是什么意思，了解吗 ？OK， 好。OK， 好，这个就是呢，要先首先让你们先一开始先看一下的。好，那我们可以回到讲题上来。来，帮我把屏幕那个没了，就先这样。还有什么？学妹。学妹在国中部很多学妹啊，好，那我们赶快回到讲义上，来翻到68页，电流的时效应，
来发现这二十颗星的化线。好，我们回到讲义的内容。电流的磁效应，电流的磁效应呢是由厄斯勒所发现的 ，OK， 是发现，并不是发明哦，好不好？因为这东西呢是很自然就存在的，并不是我们人为创造出来的，我们只是呢去发现它，以及呢去应用它。
是不是这样子？而且我知道一件事情哦，内圈这个地方是阴线 ，B 大，外圈是阴线 B 小，好不好？我们知道呢，离导线越远的地方呢，所受到的一个磁场的作用的效应是不是就越不明显？这是很合理，对不对 ？OK， 啊，这个写一下，因为这会考哦，好吗？这会考哦，好。好，那基本上呢，我们现在看学理的部分，来，请你看到第二大点，载流长的导线下面的第三点，磁场方向这个地方，好，我们是透过右手定则来做判断，电流跟磁场的方向关系的满足呢，右手定则，空格记忆方写右手定则，其实我觉得这根本是废话，这有什么好写的？好，没关系啊，反正讲一下这样安排哈，我们就先这样写，啊，以后看老师时间呐、啊，如果允许的话。老师之后会尽量自己编，好帮你们编，因为 用自己编的东西会比较顺手，有些东西要额外补充也比较好补充。这讲义其实我就觉得还好，没有特别好，也没有特别差，补充好。然后呢，判断方法，好，你看什么右手到的，我看那都是废话，那都是废话，请你用我教的自然学习法。对啊，自然学习法，自然组的人就是要用自然学习法。你就右手拿出来，你就觉得哎，电流比较像哪一个，自己看一看，就知道用什么笔了嘛。有什么好记的，懂吗？啊、哦，我不希望你们死记 ，OK？ 电流在这边，没有人这样比的啦，好不好？好，你们才一根，你比四根，那我们比一根就好了，就这样子。那、啊、这样知道记什么？有什么好记的吗？没有，好不好？不用记，就这样。好，但是呢，在这地方呢，我要给你们数学，讲一下没有题。高一也不会，这是高三的数学，但是呢，我还是稍微写给你看一下，好不好？不然呢，不知道上什么，有点无聊。来，既然啊，这个磁场，你看啊、哦，是由电流来的，所以呢，我把它公式写在这边，它一定跟电流有关系，对不对？跟它有关系。来，我们来学习一下。猜谜的游戏，然后我们又知道呢，我距离这根导线如果越远的话，我的磁场是不是越不明显，对不对？所以代表把它越大，磁场就越小，所以我把它放在分子来分母，分母就这么简单，写完了。但是呢，这样子我们只能知道它们的比例关系，什么比例关系呢？你看，电流越大，磁场是不是越小？哎，合理啊，合理啊。距离越远，磁场越弱 ，of course。可是就跟我们的万有引力一样，我让等号成立呢，我必须要补一些系数上去。这系数是什么？来，先写一个 mu 零。好，这 mu 零呢，哦，是真空中的磁导率啊，这个你不要管它，反正它就是一个常数就对了。哦，然后这地方请你写二派，请你写二派。然后这个 R 是这个跟导线之间的距离啊，好不好？哦，这个你就先认识一下了，认识一下，因为我相信还是有人会念自然组，你们以后就会遇到这种东西了，这都是可以证明跟推导出来的，而不是凭空出来，好不好？按现在导线知道就好。好，然后再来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66页最下面，哦，这三张图都画给你的。然后这个地方呢，我只要强调一件事情，就是下面最下面的一个电流的表示方式。来，我只要强调一件事情，就是这个。如果我现在把眼睛放在这里，一、y、e、s， 这个时候你看到的电流方向会是什么样子？来，我说这个叫做 A， 好不好？这叫 A 眼。A 眼可以吗 ？A 眼看到的会是怎样子？请你呢，这是你看到的导线，你看到的电流呢是这样子的。哦，这个呢怎么读取？这个叫流出磁面。来，我只会在这个地方，这个基础的这个你们没有讲过的东西会多讲一些，有些内容讲过的我只会提一下啊、哦，因为那没有什么好讲的 ，OK。但是如果你把眼睛放在这里嘞，
这叫做 B 眼。我在 B 眼看到的情况会怎么样？一样，我画一个导线。怎么了？你不喜欢 B 眼是不是？啊，不然想什么眼？来，我在 B 眼看到啊，不是 B 眼 ，A 跟 B 要放都不行啊。还有 A 但是 B 的话呢？哦，你们在想什么？来，快点去，认真一点。你们这些 A 的嘛，冷静一点好不好？手不是 B 也不行，好不好？知道怎样？好不好？写写轮眼吗？来，打一个叉，快点认真，要学东西，这个很重要。看这里，我眼睛呢？如果呢摆在这地方，我是不是看到电流在远离我？对不对？那远离我的符号是什么？叫打一个叉。好、哦，可是打一个叉呢？如果你在考卷上面看到这样的一个符号，代表说我现在电流呢是流进黑板的，好不好？那我们会说是流进纸面。流进啊。OK， 这是你们要知道的东西。然后接着再到六七的右上角。右上角，来这个地方呢，其实很简单，磁力线方向的表示法，磁力线向左或向右，这没有问题。然后呢，你又看到它打很多点，有没有？那只代表说这个区域的磁力线呢是啊、哦、流出纸面或流进纸面，不过就这样子而已。所以最重要的还是对这个东西的读取呢要有一个印象，可以吗？好、哦，这个是你们要学的。再翻到六十七页，好。长直导线看完了，再来看我们看载流的环形的啊、哦、的一个导线啊，还有时间可以，今天应该可以把它讲完。好，接着呢，我再来看第二个情况，下一个情况，啊、哦，环形线圈。来环形线圈，来环形线圈其实很简单，我们这样子画，来，我这样画看你能不能接受，好不好？我说这里有一个环形线圈，来注意，来后面专心一点，看这里看一把。前面比较精彩，好不好？对，来，如果我一个环形线圈长这样，比如说我的悠游卡，有兴趣的人下面可以来前面看。我的悠游卡在这边。那手臂可以吗？但是你们没尝试。你有看到这边有一点点橘那个铜线的颜色了没有？这是我的 U 卡。那现在怎么橘啊？U 卡就长这样啊，你只是不知道而已啊。你把 U 卡刮开，里面就是一个线圈而已啊，一个线圈加一个晶片而已啊。所以我要讲的是，我这边有一个圆形的线圈。好，然后呢，如果当我导电之后呢，我是会产生磁场，对不对？好，来。你有兴趣下课再来问我啊。那现在我要你先判断这个东西。如果我的一个圆形线圈的电流长这样子的话，我要判断它的磁场在哪里，怎么判断？啊，右手拿出来嘛，请问你，啊，你这个时候看着你的右手，掐指一算，啊，我现在要用哪一个来当电流啊？是不是应该用四根手指头？因为四根手指才会弯弯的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这样一弯，你看这样一抓，大拇指一比，哎呀，老师。无路可走了，进不去了，怎么办？啊，不过就是什么，代表我的磁场方向是往怎么样进入黑板的？进入黑板的怎么画？我要叫人上来画了。23号谁？他23号。23号谁？来，帮我画，上来画。不会画，上课都讲了，你不会画，就这两个选一个，你不会画。
对不对，同学？对。对哦，好不好？哦，所以你要小心哦，我随时会点人哦，你不要以为哦，在台下眼睛开开，嘴巴也开开，就什么事都没有哦。被我点到答不出来的呢，基本上不会怎么样了。可是呢，就是那个平时的印象就会被扣一点点，被扣一点点。然后到时候打平时分数的时候，我就想起来，哎，这个人好像常常被点到，好像都不太会啊，哦，就可能就觉得你不太专心，好不好？所以你要专心一点，随时会抽问题，好不好？来，所以这个就是我们环形线圈啊，哦，对应的结果。可是只画这个图呢，你不太清楚。我现在再把它画成一个比较立体的图形，就是这样子。来，注意哦，我白色画的呢叫做线圈，然后我左两个是同一个哦，我只把它这样子，把它整个从平面这样翻正，可以吗？从平面翻正。所以翻身之后呢，这个电流是这个样子。可以吗？好，那所以如果是这样子的情况之下呢，那我的磁场应该怎么做？是要一抓嘛，这个是平的，这样一抓磁场向下，对不对？所以画出来会是这个样子。可以吗？有没有问题？有没有问题？右边这个图呢，只是把左边这个图给翻正，听得懂吗？什么叫翻正？原本是这样子，我把它翻正来看，然后把它画出来，这是同一件事情，知道吗？可以吧？哦，要有一点空间概念哦，好不好？好，可是这个磁场呢，也是一样的。来，注意，我问你一件事情哦，我通通都给他一样大的电流。如果我的线圈，我有个线圈打在这里，这个是停一下，好不好？来，看一把，这会考。我两个线圈，我说会考了，你要赶快看哦，姑娘。好，你们讲话，你在干嘛？我都看得到。好，都是电流，都是电流一样大。请问你，这两个线圈虽然都同样在中央产生呢相同方向的磁场，那谁产生的磁场比较大？内圈的产生磁场比较大，还是外圈产生磁场比较大？内圈。为什么？啊？什么讲过了，根本不是同一件事情，好不好？你看，就是乱学一通，就是乱学，就是这样子。我，你要搞清楚，现在哪一个？现在圆圆的代表的是导线，你不要搞混了，可以吗？嗯。哦，你不要搞混哦。白色这个叫做导线，可以吗？导线呢，不管是小圈的还是大圈的，我都给它一样大的电流，一样大的电流 ，OK， 一样大的电流，可以吗？他们各自在中央产生的磁场，内圈的比较大还是外圈的比较大？一样大，对不对？错。内圈会比较大，内圈会比较大，可以吗？哦，所以我这样子写，好不好？好，哦，我这边写，内圈产生的 B 会比较大，外圈产生的 B 会比较小。可以吗？怎么想很简单嘛，我的电流都一样，对不对？可是呢，我的外围这个大圈的却要提供这么大面积的一个空间呢，有一个磁场，那我的磁场是不是就被均分掉了？是不是就弱掉了？对不对？可是我小圈的人呢，我只需要提供我线圈之内这么一点小范围的地方磁场，我的磁力的贡献是不是就可以比较集中？听不听懂意思 ？OK，啊，这个也是有一个数学。好不好？我们写一下，此时所造成的 B 呢，叫做什么？上面都一样 ，μ0I。这个时候呢，下面呢，会从2派 r 变成2 r。好，所以你会发现重点还是在哪里？重点还是在于电流跟半径的关系，可以不可以？了解吗？好，接下来再看下一个。
螺线圈。来，螺线圈是什么东西？螺线圈是这样子，我们在一个软铁棒。上面的人来缠绕电线啊，画出来就是这样子。
面有摆一个那个软磁铁的话，这是不是就是一个所谓的电磁铁？哎，国中教过了啊，国中有教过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国中是不是会问你说，请问这边是 N 极还是这边是 S 极？对不对？哎，再叫一个了，33号是谁？来，你可以帮老师写哪边是 N 哪边是 S。没关系，跟老师讲 N 是右边还是左边就好了。N 你觉得是右边还是左边？你说这边是 N 对不对？你说这里是 N 是不是？这边，这里是 N。好，同学说这边是 N。啊，这边是 N， 这边就是多少 ？S。那边也 N。哪边也 N？ 啊？你中猴吗？那个谁？你怎么这么嗨？有意思，有意思。对啊，阿硕，你今天很嗨。硕哥，张根硕，哇，张根硕根本就是个女的，好不好？因为我觉得他长得跟 Ella 真的超像的。啊，还没完哦，先打完妆，我还没讲完。要下课就现在给我时间。这个呢是你们要会的东西，可是有没有同学会分不清楚哪边是哪边是 S？ 一定有，我教你怎么判断好不好？来，这你在右手比完的时候你就已经学完了。好，你看，我知道电流方向，我手是这样比，我知道这边是磁场方向，对不对？大拇指的方向就是 N 极的方向，啊，知不知道为什么？就是这样。你觉得你的大拇指看起来比较像 N 还是像 S？ 像 N 吧。为什么像 N？ 因为你的 N 不是这样子吗？是直的啊。可是你弯的还是啊？没有。比较像 N， 比较像 N， 好不好？好奇怪一个。哦，就这样记。因为我跟你讲，真的在英文的抄写里面 ，N 很危险。我写的有点像，是这样子，是这样子，就问英文老师，所以看你的大拇指，就算你会弯好了，还是比较像 N， 知不知道？大拇指就是 N 方向，请你记下来，必考，有没有听到？因为你这个不拿分，我跟你讲，这里完全没有计算，这里完全没有计算，你只要会判断就有分数，所以我希望你们这部分的分数要拿到。不然啊，其他难题没拿到分的话，啊这也拿不到，你就准备不及格补修吧，了解吗？好，注意听，回到讲义上面，再30秒。我现在螺旋管的部分也讲完了，来这个地方，我先把空格赶快来跟你讲一下，先看螺旋管，磁场分布，来螺旋管内部，磁力线帮我写均匀分布，然后螺旋管外部呢，哦，磁场互相抵消，趋近于。所以螺旋管外面是几乎没有磁场，好不好？几乎没有磁场。这个老师会下次呢再做一下说明，先帮我写。来，注意现象，增加电流，哦，磁场越强，匝数越密集，你把密集两个字圈起来，磁场越强，磁场方向遵守右手定则。下面的应用呢，请帮我写电磁铁，就这样。但这里有一个公式。螺旋管的磁场，请你写 μ e n i， 这个 n 是什么？这叫单位长度的匝数。这个数学都不用会，你只要大概知道就好，也代表你有印象，你有看过。啊，其实就是什么一个，什么就是一个它的密度的概念、啊越密集或怎么样的一个概念，好不好？所以搭配这个数学呢，哦，再跟它的文字呢去做一个整合，你就会觉得很合理，好不好？还有呢，上面环形线圈的空格帮我填，一样，线香那个地方都是墙，都是墙，然后磁场方向是右手定则，你看都是废话，都没什么好写。OK， 好，所以基本上我们内容的部分呢大致上讲完，
哦，然后下一次呢，我会再说明一下这个螺旋管的内外部磁场的关系，以及呢一些粒子的应用。啊、哦，我们五 G 呢，啊、哦，就大致告一段落，可以吗？哦，所以你还不熟的人，你一定要做一个复习哦，好不好？这个地方可以吗？好，下课。